詩篇第141篇，大衛的詩。耶和華，我曾求告你，求你快快臨到我這裏。我求告你的時候，願你留心聽我的聲音。願我的禱告如香陳列在你面前，願我舉手祈求如獻晚祭。耶和華，求你禁止我的口，把守我的嘴。求你不叫我的心偏向邪惡，以致我和作孽的人同行惡事，也不叫我吃他們的美食。任憑義人擊打我，這算為仁慈；任憑他責備我，這算為頭上的膏油。我的頭不要躲閃，正在他們行惡的時候，我仍要祈禱。他們的審判官被扔在岩下，眾人要聽我的話，因為這話甘甜。我們的骨頭散在墓旁，好像人耕田刨地的土塊。主耶和華，我的眼目仰望你，我投靠你，求你不要將我撇得孤苦，求你保護我脫離惡人為我設的網羅和作孽之人的圈套。願惡人落在自己的網裏，我卻得以逃脫。